好，我是秦宝，我是棉花糖。前几天呢，因为我们有些事情，所以就没有带狗狗去洗澡。然后今天爸爸回来了，天气也非常的晴朗。然后爸爸说要在外面就给狗狗洗澡，不去宠物店了。对，没有时间去宠物店了。今天32度，应该不会冷吧？一会儿弄完了，吹风机再吹一下，好吧？嗯。行，走吧，爸爸已经把水接好了。走吧。一说洗澡，你看两个人激动的。烫不烫？爸爸水温已经好了。有点烧，棉花糖，看你幸福不？啊，这么多人给你洗澡，棉花糖，你把水溅的哪儿都是，身上都是，啊？你看我姐姐的衣服明显湿透了，对，明显湿了。现在变成一个小瘦狗了，之前那么胖，嘴巴洗洗，脸巾好好洗洗，嗯，哎呦哎呦哎呦，姐姐现在给她弄了个新的造型，妈妈你看棉花糖，赶紧来扎一个头发。妈妈，啊，你看棉花糖穿了个小裙子。你们两个别揉它了，行不行？爸爸给它弄出来了。哎呦，好脏呀！你看这个墨都是灰色的。棉花糖，棉花糖，你这么脏都没有人喜欢你了，大家都不喜欢你了，还不好好洗澡？嗯。哎呀，这是小脚。青宝给姐姐负责洗她的小脚丫，绝绝。身上全是黑点点。对，你看好脏呀，糖。爸爸现在要把小狗狗的耳朵给清理清理。耳朵里面好脏呀，好多灰。姐姐，姐姐你在干嘛？我在给它做小吃的。哎呀，溅到哪儿都是，怎么这么坏它？全弄到姐姐身上了，现在再换一盆净水，再冲洗一下。你要往哪里去？你要往哪里去？赶紧！洗完了赶紧给吹一下。亲宝进来，在哄着小棉花糖。姐姐拿个大浴巾，快来，快来，快来！赶紧包着。哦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赶紧回家，回家让吹风机吹一下，吹干。走了。给棉花糖用吹风机吹干，不然害怕着凉。吹吹你就变漂亮了，知道吧？哎，你看他第一次，他也不害怕是吧？嗯。哎，习惯了好像不害怕一样。你弄这个温度它不热吧，吹风机？我弄的是温风。温风？啊。啊，怪不得它那么听话。姐姐要走了，回去上网课了，拜拜。我们继续在这给你吹吹。妈妈。啊？你看它都快睡着了。睡着了？让我看。太舒服了。我还真是啊。现在看着才像一个小白的雪球一样，是不是？棉花糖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哇，看进来，白白的，多漂亮！玩去吧，玩吧，又尿了，哎呀，好坏呀你！